艺人露露、黄露子英与憨儿一起在月饼上刷上金漆，副市长黄珊珊则是撒上紫色地瓜粉，为月饼装点美味色彩。玉成基金会今年再度与莱尔富合作，推出门市发票捐，并且由露露担任爱心大使，与憨儿们拍摄公益广告。露露说，拍摄广告过程让她感受到憨儿们对工作的认真与坚持态度。但对憨儿来说，这并不容易。当他们踏出家庭，他们能够付出服务，不再只是受人照顾的角色，能够工作自立，就是最大的价值。用爱力挺憨儿就业梦，一起支持育成基金会憨儿就业能力培训计划。您的好选择，我们好工作。其实我们这个影片其实短短一分半，但我们花了两天来拍摄。哇！对，然后就是这两天跟大家相处其实非常开心哎。从我到现场的第一秒到离开都是，因为我们第一天呢就是在这边拍的，所以一进来。没有入境那几位青年，其实像我们刚刚进来是一进来在楼下，我们刚刚记者会同时也是听到很大声的你好，你好，对，他们会感觉到每一个人都非常有活力，然后很专注在自己的工作上面，并且每个人都是对自己工作充满热情的。真的，影片当中其实也一直在这个手做月饼，对，他很专业。对，你正在前想做什么？我要到印度有修佛法。可以帮助一些人。哇，这个很大爱，很有大爱，真的，真的，好厉害！修习佛法，帮助大家，对不对？那当然也很好奇说，小鱼，你在影片当中，我们看到你手做月饼，你做了哪些口味的月饼？蛋黄酥、绿豆蔻、金蚕酥、蔓越莓、莲蓉。好多哦，这么多哦，哇塞，太优秀了，太优秀学，真的，我觉得在所有青年们的身上啊，我就是反而可以找到那种很单纯的快乐，很 pure 的，所以也很感觉很开心，可以这次跟玉成合作，除了可以找到很单纯快乐之外，当然工作的热忱也是。是，然后呢，我觉得很多时候这种成就感，你不是向外去追求，人家要对你肯定或是干嘛，你只要我学会了一个点餐的技巧，我今天可以折一个月饼的盒子，我就觉得我自己超棒。是，对不对？真的，你们都好棒，对不对？百忙中抽空前来的副市长黄珊珊也以台北市政府大家长身份勉励憨儿勇敢实现就业梦想，同时号召社会大众捐款力挺憨儿们就业培训计划。我刚刚看到宝贝这样跳舞真的好开心哦，其实他们真的是天使。那今天来这边真的非常高兴哦，因为我们要先谢谢育成基金会在台北市的社福上面做了巨大的贡献。我们给我们的资料，其实我要特别的来向理事长致谢。我们有台北市合作的有两家庇护工厂，四家身障社区的日小作手的日间作业设施，还有六家的身障的机构，一家的早疗机构。其实一直都是育成基金会来协助台北市政府做了非常多的工作。那我们现在台北市公司部门的合作呢，目前为止有10家。也是育成基金会提供服务，我们有82家身障设施，有10家就是育成基金会。那82家里面有一半呢，都是柯市长任内新增的。那接下来我们到112年到115年，我们还会再新增34家，也就是台北市的身障设施会服务量呢会继续的扩大，因为各种不同的身心障碍的朋友在这个城市里面其实都是非常辛苦的，而且可能对家人来说也是需要很多的协助，所以有基金会来协助我们公部门真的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事情。那我刚刚看到可能我们除了教他们一些技能之外，让他们能够就业之外，其实政府可能还要做一件事。我在这边跟理事长报告，我们社会局曾经想过一件事，还没有完成，但是我觉得是可以继续想。那我们老人卡不是有480点吗？那480点的时候，很多长辈说他用不完，他不坐捷运，不坐公车。其实我们真的很认真的研究，是不是把这480点，因为民众很多民众让他去买东西，可是买东西那么多店家，我们就觉得不知道买什么，所以我们真的很认真的研究是不是开放480点让他们买庇护工厂的东西。
用这样的方式可以帮助到我们的这些庇护工厂，第二个也可以让长辈真的没有用到这个480点的时候能够来提供这个服务。但是因为庇护工厂它的分布在台北市并没有很均匀，所以目前为止我们还正在思考将来怎么样让这些相关的资源可以用在最需要的人，这个我们还没有成功，正在讨论中，但是希望能够怎么样来帮助我们这些庇护工厂的孩子们，让他们在他们就业的环境里面，因为这两年疫情非常的严重，一般的商店都不用说了，更何况是我们庇护工厂的相关的经营更困难。所以谢谢这次有莱尔富的支持，我想接下来抛砖引玉，引进更多的企业来一起来协助我们的身心障碍的孩子，能够最重要是他能够自给自足，养活自己，然后就业，然后得到他最大的快乐。我觉得这个是我们政府跟基金会一起在继续努力的。由于身心障碍青年就业本就不易，却可透过专业培训进入庇护工厂或在外就业，不只可以减轻家庭负担，也能帮助他们建立自信，实现梦想。这30年呢，我们服务的目标非常的准确，就是他的 IQ 在70以下的，从0岁一直到终老，都是我们服务的范围。那么这个范围呢，除了30%的部分是需要完全的照顾，喂饭、洗澡之外呢，可能就是70%的部分，他们就是要就业。我们刚刚感谢莱尔富的这个就业的宣导的募款。那这70%呢，就是我们家长跟我们社会、我们政府最了的关心，也是最烦恼的，要怎么样处理这70%？当然，这个部分呢很多种，有轻度、中度、重度的都有。那我们的就业呢，除了庇护工厂、自私性就业、竞争性就业啊，还有现在刚学校毕业进到作业所的非常非常的多。那如果说这些人啊没有这些地方来收容的话，他们在家里确实是我们家庭的一个很大的重担。那希望说我们育成在整个从零到终老的服务里头呢，能够帮助我们每天同时帮助的家庭有1500多位，就是我们现在提供的每天，我一直到双北到桃园，我们服务大概范围就是这个部分。所以我希望呢，希望我们的社会大众能够知道说这些心智障碍者他们呢不是社会的负担，他们其实像刚刚他们也可以做一点事情，也可以替社会做一些事情来回馈社会。那从这个另外一个角度，经济面的这个成本的说法，就是说我们的帮助了一个身心障碍者，让他家庭父母能够到服务社会，这个也是一个经济面的一个回馈如果说这些家庭1000多位了，我们服务的每天的这些家庭如果没有我们来服务的话，那么这些他们的父母甚至于手足确实都没有办法到社会上去服务。你知道家庭有一个身心障碍者，这个负担是不管他多重或是多轻都一样的，父母的心理重担是非常非常大的。一元憨儿就业梦发票捐活动从即日起到10月11号为止，邀请民众一起响应，帮助推展憨儿就业能力培训，实现憨儿们的就业梦想。一元憨儿就业梦。记者林希慧台北报道。